家好，今天我要来开箱的是尿布，这个是我们的 baby 目前正在用的尿布。首先这个牌子呢，我们看一下哈，它叫做 Baby Genix。然后会用这个尿布的原因，其实是在我们 baby 出生的时候有收到一个尿布的礼物，就是这个牌子，当时是2号的。那其实这个牌子我们在台湾好像没有见过，在这边我并不是很熟baby 尿布的品牌，所以也没有听过。大部分用的就是像 Pampers 啊，或者是 Huggies 这样，当然这些我们也都用过。然后因为朋友送的关系，所以这是美国的朋友送的。那我们认识的这个牌子，在当时2号的时候用起来觉得还不错，就是它的吸收力蛮好的，而且它的表面很软，因为当时 baby 的皮肤还很细嫩，很软，然后它用起来比较不会有红屁屁的现象，就是 diaper rash。所以我们对这个牌子印象还不错。那时候用完了这个牌子的2号呢，后来进阶到3号的时候，我们也陆续又使用了 Pampers 跟 Huggies， 还有像Target 的自身的品牌，好像叫 Cloud， 然后还有那个一个是沃尔玛的牌子叫做 Parents Choice， 沃尔玛那个我们也觉得不错。然后这个 Baby Genix 是我们用2号觉得还不错，所以会想说继续用。那当我们自己要买尿布的时候呢，我们就选择再买一次这个牌子，然后我们买的是3号。好，所以先看一下这个是外观哈，这一箱呢它是3号的尿布，那可以看到3号它适用的体重范围是从16到28磅，也就是7到13公斤。那它有不同的 size 的包装，这一箱是78片的 diapers。好，然后它的包装的盒子还蛮彩色，我们先快速的看一下，就是有一些卡通图案这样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牌子呢，它自己强调说它是针对 baby 的皮肤，他们设计的时候有想到 baby 的皮肤，所以说它用的是比较好处理过的表层，有一些合成油处理的表层，然后它有很好的吸收力，这个确实我们用起来觉得它吸尿尿的吸收力是非常好的，然后表面也还算柔软这样子。那它上面特别注明说它没有用含氯的成分啊，或者是乳胶啊，或者是石榴提炼的 base 的 lotion 或是香料，这刚好符合我们喜欢没有香料的这个特色。然后它的背后呢还有一些细节哈，我们先看一下，其实包装上大概就是这些资讯。好，这是侧面写的是跟刚刚一样的字，然后这一面的话呢，就是它有讲到一些细节，它的这个尿布，这箱尿布的规格，比如说这刚刚我讲的3号的，然后78片，然后适用16到28磅。然后它的介绍就说，它的这个边边那个贴尿布标签这个边边，它是一块很软的布，的确比较不会刮到小孩的那个屁屁上面的皮肤、腰部的皮肤。然后它也蛮薄的，侧边那个裙摆蛮薄的，然后3层的扣耳，这不知道是什么吸收材质，但是就是强调吸收力特别好。那最下面这一段呢，它是说它有放一些叫做 New Nourish Seed Oil， 一些种子油，它是由5种的成分，五种食物的种子，包括 tomato、sunflower， 然后 cranberry， 还有 black cumin， 还有 red raspberry， 这5种的油去做的一个混合的油，然后用在这个表层上面，所以就是强调它对 baby 的皮肤的一个保护程度。好，然后它也写得蛮清楚，就是哪些成分，这些东西是certified organic， 就是有机的成分。那也强调说它尿布的其他的材质是没有 certified organic。那如果你对他们的成分材料有特别兴趣的话，还可以上他们的网站去看。好，那这大部分就是它的介绍。这个我是不晓得其他牌子的尿布怎么样，但是就是说，因为我们觉得它用的还不错嘛，那趁机开箱前读一下它的包装上的说明。
了解一下它的特色。好，那这时候我要拿出剪刀来把它剪开来，我们看一下它里面包装是什么样子哈。这不是我第1箱开的这个 size， 这是第2箱了。那我们让大家看看它里面是怎么样的包装哈。好，我今天是用剪刀，不是拿小刀，所以有点卡的，而且我一只手拿摄影机，另外一只手在剪刀。好，小孩好像有点醒了，所以我要赶快把这个开箱给完成。开箱，把这边剪开来，剪开 ，OK。就把它从上面打开来咯。好，顺利的剥开来。好，然后这个的话呢，会抽出来，我们就是看到它里面是2大包这样子的塑胶袋包的包装。然后这个就是打正号，上面写着 Baby Ganex Size 3， 然后是这样子的包装，就是一整排直立的，这样子它total一盒是78片，那所以这样就是39片。好，然后这上的背面，好，这里正面，好，那我可以拆一片给大家瞧瞧，它上面这个包装有一个虚线哈，所以可以把它容易的把它剥开来，这样就剥开了，蛮好开的。我们看看它尿布，所以我可能要把摄影机先放下来，才有办法用手开尿布。稍等一下哦。好，然后把尿布拿出来，抽出一片来。好，这就是它的尿布的样子。好，拿远一点才会入镜头。然后我们把它打开来，稍微拉一下，它就可以松开。然后我们看到这个彩色的地方其实是裤头，就是前面的部分。然后后面这一端呢，就是完全都没有颜色，是白色的。你看，把它打开就发现说，这里比较长，然后有一个松紧放在这里，所以这个是放在屁屁的地方。好，那我把它拉远一点给大家看，就是这样子。那旁边这个裙摆的部分其实还蛮柔软的，然后你看它表层就是非常的洁白，什么都没有。然后它虽然说本身压缩干燥的情况是很薄，但它的吸水力真的是蛮好的。然后这个就是以前2号的时候呢，这个地方啊还会有一些小图案，如果吸满水了，那个小图案会变得比较糊，你就知道说上面有尿。但是这个3号呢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们连印刷都没有了，就整个基本上都是白色的这样子。然后我觉得它唯一的缺点就是它没有那个指示的线，像 Pampers 或是 Huggies 这边都会有一条直线，有没有？本来是黄色的，然后如果尿湿会变蓝色，所以妈妈或爸爸很容易一看就知道尿是不是有湿掉了。可这个是白色的，所以其实不是很容易用看的。那我们通常要去压一压，如果说它鼓起来了，就知道说里面有尿，然后闻到味道就知道有便这样子。好，所以这个是包在前面，那用的时候就是把这边拉开来，然后拧上去这样子。好，那给大家看一下，它就是一个很干净很白的尿布。然后我刚刚说缺点就是没有指示线，但是优点就是它就真的没有什么印刷，所以你不用怕说有太多的化学的印刷啊，或者是不好的材质。那它特别强调说它这个表面是有经过一些有机的混合植物油的处理，所以宝宝也不会有红屁屁的现象。那的确我们的宝宝用这个牌子，屁股就不会红红的。好，那我今天的开箱到此结束，要去弄小孩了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呢，帮我按个赞、分享，还有订阅加小铃铛哦，谢谢，拜拜。